修电脑这个技能是跟谁学的？应该算是我老公是我师傅了，因为我电脑漏电，我既怀疑宾馆没接地线，又担心电源在白天电坏了。若是后者，一旦开机会击穿主板。我自己组装的高配电脑，舍不得冒险。这是啥狗？找到一家维修店，师傅居然是个女的。我担心她技术不如我，可全镇就她一个修电脑的，她不开心，全镇电脑抖翻抖。没坏。我要求在不开机的前提下测试故障原因，她没有理解我的意思，直言修不了。我虽社恐，可脸皮厚啊。我让她允许我在此通电自查，她同意了。我接上电源，没有漏电现象，这说明问题出在宾馆没接地线，电脑没坏。我的兴趣点马上从电脑转移到他身上。剪片子啦，是不是就是你是负责修一些小故障，然后你老公修一些大故障这样的？没有，家里面都是我负责，都是你负责。对，他是我老公，我们是在外面还有店的，在广东。他不在这里啊？他在广东是吧？对。他在广东修电脑是吧？对，我们也是做这一行的嘛，就电脑监控安防这一块的。哦，修电脑这个技能是跟谁学的？好比孕妇对妇产科男医生存在困惑，我对女人修电脑也存在困惑，特别是在一个别无二家、掌握全镇电脑秘密的地方。啊，就你现在如果遇到那种很难的问题搞不定，比方数据修复啊修不好，你会让你老公帮忙吗？对，那我实在比如说有些笔记本的大问题哦，需要那个的换板啊，或者是那种，我会发到我外面店里面去。没想到这有一段夫唱妇随的爱情故事。老公退役前在部队干修理，退役后他们在广东开店，老婆不想累死老公，主动跟老公学习电脑维修技术。现在老公霸占广东市场，由他回到老家小镇开启这个店。小镇没有竞争对手内卷，和那种抠脚大汉维修师傅相比，即使岁月是一把杀猪刀，他也会画上一点点妆容。或许他也曾后悔过，当年我为啥要心疼那个爱签刀的，和走上修电脑的歧途呢？